们的民主呢？自由呢？可怜，就连一个人说话的权利也给剥夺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我继续给大家分享一下中国大陆的民间声音。刚才的这段影片来自于《霓虹灯下的哨兵》，是早期的中国电影。请交出来！你们有什么理由向一个外国记者要照相机？这是违反国际公法的，明白吗？公法？现在是什么皇帝？此地是什么地方？从影片里面人物的穿着以及言语谈吐，可以分析演绎的背景正处于1949年左右的南京，而当时的解放军也已经控制了中国的政治首都南京。还是你们冒险家的乐园呢？你这样胡乱拍照，是在破坏我们军事岗哨，破坏游园会。从影片里面人物的穿着以及言语谈吐，可以分析出演绎的背景正处于1949年左右的南京。此时，中国解放军已经解放了当时中华民国的政治首都，也就是南京。什么？游园会？笑话！我要奉劝大家，这完全是骗人的把戏，完全是政治宣传，完全是洗脑技术。你们的民主呢？自由呢？可怜，就连一个人说话的权利也给剥夺。对，现在就是没你说话的权利。把相机交出来！交出来！要不然，怎么？你们要开枪？要使用武力吗？你们的约法八章上哪儿去了？我希望大家说句公道话。我希望今天在南京路上能够听到真正自由的声音。而接下来登场的这位，则是在上海本地做生意的商人，出来对解放军好言相劝。适可而止吧，美国人不好惹呀。先生，不要省这么做法子有好吧？天塌下来有解放军顶着。而当前突然插话进来的这个市民，仅仅是一个拉黄包车的车夫，地位则相当于今天在中国的滴滴司机。他对于外国人所说的道理也是丝毫不屑的。不要吵得太僵了，我们上海人还是要和美国人做生意的，不做生意，我们上海人是什么东西啦？放心，三五啊，阿不等不到那个资本家头了啊！我是为大家好啊，真正弄僵了，少开要开他吧。什么？上海滩要谈他？坐不？那位是位好心肠的先生啊，那位是大老板对吧？我们都是中国人呐，都是吃一条黄浦江的水对吧？对。那么在外国人面前，这枪口咱们总是对着自己人的，这胳膊怎么总是朝外摆呢？哎呀，这位穿着蓝黑色背带裤的大爷，则相当于如今在中国大陆的基本盘头头。说起话来，从不讲道理和逻辑，只是一味的考虑立场，还总是喜欢扣帽子。胳膊怎么总是朝外摆呢？我们上海人过去在帝国主义面前威风屈膝、做人说法，有110年了，对吧？对。现在解放了，对吧？对。站起来了，对吧？对。好，咱们把胸脯挺起来，努力枪收起来，中国人的派头拿出来吧！只要我们大家团结牢，这上海滩就绝迹不会瘫。团结就是力量，团结就是力量。请你听着，南京路有的是，请你们维持秩序。迫于绝对的威严和压力之下，这位外国记者脱下了挂在腰间的照相机，以表示妥协和对这帮人的无奈。你们维持秩序。其实，我们今天完全可以和平解决。走，听我说。走。哎，班长，刚才那个阿飞呢？坐黄包车走了。啊？你把人放走了？怎么了？他们是连党的。什么？他们是穿连裆裤的。你在这值班，我马上就回来。上。从一个中国人的角度来看，虽然如今已经过去了将近80年，但是这种现象在民间依旧是一个缩影。
为什么我会这么说呢？因为越来越多的外资正在撤离中国，就比如最近的三星电器就宣布了全面退出大陆市场，而国内的基本盘则是继续耀武扬威的想要继续赶走那些优秀的外资，用支持国产并拉踩外资企业的方式，以显示自己那颗炙热爱国的心，而且这条路是越走越远，回头望不到岸。下一个要分享的内容有关于中国学校洗脑以及形式主义，请看这则影片。课堂常规展示现在开始，下面进行第一项课。请注意后面就写了几个关键字。前准备，书本摆放到位。下面进行第二项师生问好，上课。起。读书姿势：背要直，脚放平，双手拿书往外倾。读书有三道：习到、眼到、口到。开始读书。寒食，唐，韩红。春城无处不飞花，寒食东风御柳斜。日暮汉宫传蜡烛，青烟散入武侯家。收书。下面进行第五项写字姿势，请翻照课堂作业本第1页。写字3个1，一人一尺1寸，请你写个字。收书。下面进行第6项，举手发言，举手。放下。下面进行第7项，课后礼仪，下课。上下如松。课间安全要牢记，课间活动要文明。老师再见。同学们再见，请坐。下面进行第8项，物品归位，收书，开始。起立，整理桌椅。出操，起步，走。立正，立好，视线看齐，这边看。6、3班课堂常规展示结束。等一下，别走。首先看完这个影片的正常人肯定会觉得这只不过是个摆拍，但确实是有一部分摆拍，但是摆拍给那些领导看的，也就是搞形式主义。那么经历过这个时期的中国人后知后觉清醒过来之后，自然而然会回想起这段时期确实是邪教，而且是堂而皇之的那一种。首先就是第一个形式主义，上课需要把书拿出来摆放到同一个位置上，这就跟那个领导开会的时候需要把水杯摆齐有点类似了。第二个形式主义，上课前的师生礼仪。正常上课完全只需要老师到了教室，学生拿出书，老师开始授课就行了。请看图中这位小孩弯腰还得双手一块行礼，搞得像是一位奴才正在给老地主行叩见礼。还有这个机器一般的操作，如果说前面的动作比较偏封建和奴隶，那这个动作纯粹就是在模仿机器人了。反正学生在他们看来本身也就是一个普普通通的考试机器罢了。对于这些教育局和学校领导而言，最后的这个迷之操作才是他们最想要的，完全体现了他们对中国人那种贪婪般的操控野心。
面无表情的中国未来小孩们就这样任其操控和掌握。立正，立好，直看齐，向前看。63班课堂常规展示结束。接下来我要分享的内容是最近在抖音比较爆火的摩洛哥新娘，请看影片。最开始我也好奇，不就是结婚吗？而且就是和一个外国人结婚，怎么会突然间这么爆火？但是在中国大陆的网友却是给出了截然不同的声音，那就是非常的羡慕。而且从古至今的中国，传统婚姻那都是需要男方给女方支付一个叫做彩礼的东西，而且在现在的中国社会，不仅要给娘家支付礼金，而且还要给女方的亲朋好友给点小费。就比如说影片中这个女生所描述的那样，就给1999或者你爸爸妈妈。我们家就是家住他们家女儿结婚时候，我妈都是给6000，就给很高的那些礼数。从这个女生所描述的那样，给亲朋好友礼金还不够，男方给的礼金还得和他自己其他的亲朋好友相比，要是得到的礼金少了，这个男生还得被疯狂的吐槽。请看另一则网友拍摄的简短影片，用来仿视目前在中国的婚姻现象。看过了100坛八将，我的水不的水塔的芦苇塘，谁人来到了梁山上，我的头把的交椅的堂上方，打我的棒，喝上了仗，就过来小碗的饭菜汤，学我的样，画我的像，销售的时候照着放亮。好的，如果看到自己的仇人娶了这样子的女生，我都不忍心嘲笑她，甚至想给她递一根利拳，再祝她儿孙满堂。回到刚才说的那位摩洛哥新娘，西式婚纱迎来了她真正的主人，而让中国人引起波动的原因是，中式婚姻给中国男生带来了巨大的痛苦，以至于如此的抵制和厌恶。当看到这个中国小伙子迎娶了一位因为爱情而组建的家庭的女生，表示了由衷的羡慕。那么关于中国大陆民间内容，这期就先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内容不错的话，可以订阅我的频道。我们下期再见。